顶级肉品、销魂小龙虾、各式各样的握寿司、酥脆炸物，还有熟食、饮料、甜点自助吧，选择超级多样。这是高雄韩巴主打吃到饱高级餐厅，但如今却扛不住了，位在北高雄的店面贴出公告，因为原物料持续高涨以及沉重的租金压力，从二月起无限期歇业。有吓一跳，可能是竞争关系。不意外，因为身边的人吃过，对他的评价不是很好。物价真的比较高一点。韩巴不止装潢砸重本，月租金也高达80万，但却不敌成本压力。负责人陈俊雄就在脸书贴文表示，所有东西都在涨，价格却不能涨。好食材成本高，未来趋势将是个人锅、总平价、高装修电影模式，并释出寻觅新股东或者盘账的讯息。也有消费者认为，比起烧烤，现在更偏爱吃它。所以年轻人就比较喜欢吃火锅。那高雄市目前的高级烧肉以及吃到饱的市场也十分的饱和，竞争非常的激烈。那每个月80万的租金，加上水电管、人事等等，管销加一加，也是非常沉重的负担。韩巴撤出市场，并公告如果有餐券没使用的，在2月6号前都可以来电办理退款。华视新闻消息许文南高雄报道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